真诚清净，这个里面有自受用，就是菩提心里面讲的身心啊，身心用我们现在最通俗的话来说，就是自重自爱，自重自爱世间人懂得，但是自重自爱有浅深不同的程度，世间人知道的很浅，佛法知道的那是无限的深广，这称之为身心啊。他受用啊，这就是慈悲心。佛门常说，慈悲为本，方便为门。慈悲心表现在戒引广大的群众啊，戒引广大的众生，众生的意思很广，包括有情众生、无情众生啊。无情我们今天讲的植物矿物，乃至于自然现象，这属于无情的众生。为什么连无情的众生都要对他慈悲呢？有情无情同一个性体，换一句话说，它发生的根源是相同的，都是真心本性里面变现出来的，所以这个才真正明白了，慈悲一切众生呢，才是真正的自爱自重啊。大乘经上常讲啊，心外无法，法外无心的，怎么可以在一切众生里面起分别呢？起分别错了，起执着那就大错了。